常重要啊。那关于这观点，这为什么马英九要接受呢？那关于这个为什么接受，这个跟达赖有什么关系？我们请小张，你是补充一下。对，达赖去台湾，他的这个说辞，官方说辞是为了灾民祈福。那这个情况下，就是我想说，没有任何人会从中去阻挡，包括中共这次也没有敢去阻挡，因为他是去救灾。为灾区祈福。我们注意一个现象啊，就马英九在接到这个通知以后，决定的时候中间就隔了5个小时。这5个小时，我认为什么事情都可以发生，也可能会跟中共有一个交易，或者是这是我的一个判断和猜测。现在问题就是达赖本身，他给西藏人，包括或给将来台湾人，他会能够带来什么？其实这个意义到底有多大？这个我有我的一个看法，也就是达赖到台湾以后，他讲一句话，就是还重述，就是我们从来没想分裂，才寻求分裂。他也说，我告诉那些个政治人物，这他亲口讲，我告诉这里的政治人物，但是这些政治人物是谁，我就不知道，也可能是藏人，也可能是台湾的政治人物。我不寻求分裂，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之下寻求高度自治。这个我不管他是用什么策略，包括刚才这个周志强他是用策略，不管他是什么策略的话，我觉得这种方法长期这样说下去以后，它有一个什么害处呢？给中共镇压西藏找到一个合法性。因为是内政，在中华人民共和国之下的一个内政，可以随便屠杀西藏。如果将来延伸到台湾的话，也可以随便屠杀台湾，因为把它作为内政，你不能在法理上给它找到一个合法性。所以这是我对达赖这个言论不同意的地方。他还对中共抱一个幻想，还想在中共的这个非法政府，你一定要确定中共是个非法政府。你在中共那个非法政府下，你想寻求高度自治，这本身是个幻想。另外一个灾难性的东西是，你给中共屠杀西藏带来一个法理上的借口，而且将来真正而且这些年，达赖从50年代逃到海外以后，这几十年来，他作为流亡政府，给西藏人不断带来灾难的这个主要或者说被迫的责任者，应该是达赖本身。那西藏什么时候能够真正走向争取自由和独立的道路？不是实现争取自由和独立道路，是达赖喇嘛死以后。OK， 关于达赖喇嘛他来台湾访问啊，刚才我们也听2位分析了很多哈，这个我有个疑问，请教郭树文先生啊，就是台湾我们有一个就是一位先生，他穿了和尚的衣服啊，这是叫星云，他的俗名我不知道名字，不过我们就叫星云好了啊。星云先生他讲了一句话，什么不自恰当什么时间，关于这点星云的表现，你怎么看？我想星云我们在洛杉矶的乡亲大家都很清楚。我想这个在洛杉矶的他们这个庙里面以前发生过这个政治事件嘛，对吧？捐款的，对，中共，对，所以星云这次站出来讲话的话，我想就是说是跟那个不是星云他本身是个政治和尚嘛。他的历史的话，以前还说什么中常委什么中国民党的这样，他本身就是一个，本身就政治和尚。批评什么东西呢？他说达赖喇嘛希望达赖喇嘛不要到台湾来搞政治，知道吗？谁都可以批评，星云就没有资格批评。星云的话，我讲的，他不但搞政治，还甘愿做中共的打手。他每次在关键的时候来帮中共讲话，还要做的一副好像很仁的那个灾区的人他全部到我这边来住啊什么的。但是他这么一句话，就你看，帮他所有做的都毁掉了，对吧？而且我知道一个资料，就是在中共那边有任何，你比如说四川地震和台湾的这个灾区，星云都是在第一时间，还有另外一个宗教人士，第一时间给中国宗教局局长叶小文打电话，就叶小文到台湾以后亲口说的。那这就是表示说，中共甘愿，就是说在中共，就是说星云呢，甘愿在中共的宗教局领导之下，你看像他们的这个主管汇报，对不对？所以说星云的宗教，对，这很有道理啊，这有道理。所以很多人的话比较不耻星云的人，都不愿意称他说是一个宗教人士。是啊，我称他先生啊，就是相当客气啦。对，不讲这政客嘛。对，这人家说是政治和尚嘛，这不是说今天了，讲了很多年的了。他外面的风评是非常差的了。环境非常不好。现在很多，包括马英九，包括这个在台湾的人士，千万记住，中共现在处于一个
合法性的总危机。总危机的时候，所以他对台湾会更加用心。他现在是以攻为守，以攻为守。他是靠从海外对他的以攻为守，你看他转到国内来欺骗中国啊，外销转内销。我觉得也很奇怪吧。每次在中共这个风雨飘摇的时候，台湾就有人去要帮他一把。帮他，对，我们举了89民运，是。89民运的时候，那个时候全世界抵制中共啊，台商去了，台商先去。没错。这一次的话，经常，这一次中共的社会要总爆发了啊，他这个社会矛盾要总爆发了。国民党政府去拉他一把，没错，对，他们不认知这个东西。就这个，我给你做一个很简单，不光他们不认知，很多长期在政府工作的人，经常没有这种眼光，因为他摸不到人们对这个政府合法性的这种失望也好，或者这种摒弃也好，你懂吗？那他们没有这个东西。包括在美国，很简单，美国在1989年的时候，89年、90年的时候，苏共快倒台的时候，美国的 CIA 是出了一份报告，说苏共现在是他们建政以来最强大时刻。你知道吗？结果几天倒了。可是几天倒了在于谁？在于里根说一句话 ：“Evil Empire。”你是一个邪恶帝国。邪恶帝国这个性质定了以后的话，它的整个的合法性不光是在全世界被暴露，苏联的人们也发现确实是个我们是个邪恶帝国。这个我这个引用这个盘古乐队的歌词非常犀利，它有很深的意思。他有一句话我就讲，他讲检验这个说这个真理的唯一标准是看你反不反共。那我的讲法的话是说，哎呀，今天你叫我分析统独那些，我觉得都不是那么，就是说我又不是政客，对不对？我觉得那个都不是那么重要。是。我觉得就是说，你今天做台湾的每一个同乡或者每一个政客，我请问你对中共是什么态度？这个是非常重要。这是一个试金石嘛，这是你检验你的，对，你不要在那个节目上说，哎，我们什么是非黑白，一讲到中共他就哑口无言，对不对？你去不去检验嘛？对不对？你们台湾那些那个谈话性节目，你们敢不敢就是说讲中共的一些东西？中国那么好吗？中国的社会，你到了网站去查一下，这个社会矛盾太多了。所以这个很多蓝媒的像那个全民开讲等等啊，这个里面为什么是打马英九？我想跟中共这边脱离不了关系哦。当然了，你看那个我们讲，就是说台湾的中天的老板是谁？对不对？蔡英文。蔡英文要去买中天的时候，先去问国台办那个主任王毅，我买中天好不好？王毅马上给他回应，今后我们任何事情都支持，对不对？就是这样的嘛。台湾，你现在这些媒体如果说把那个良心都卖给中共的话，对不对？你这个媒体我讲是迟早要垮。好，每个人30秒，好不好？对这个台湾88水灾以后，中共在台湾的施作的一些作为力量，每个人30秒，对我们乡亲台湾同胞有什么呼吁？我没有什么呼吁，我就希望在台湾的人们，你知道，包括我到台湾做奥运自由长跑的时候也说过这个事情，就是认清中共本身这个社会的性质，这个政权的性质。在这方面，你如果认清这个性质以后，你在做决定的时候，不管是投资也好，你知道，说的在政治上的运作也好，各方面你都有一个方向。你如果这个性质你不认识，只是按强弱，只是按这些，如果我爱开奥运会了，我做三峡水坝，我有个神器上天，你看给我找面子。如果你按这个东西去运作的话，一定误入歧途。经常你要善走捷径的人，往往误入歧途。你这经常是这样。好，小张。对于台湾88水灾，我深切表示同情，而我也希望台湾那些受灾的人能够尽快重新再建立起来你们的这个本有的家园。但是，赈灾灾难跟中共是两回事。中共它的特点是一个非法性，一个没有道德。它对台湾的这个救灾完全是在政治上做修正演习。因为最简单一个例子，对自己中国国内的老百姓都不好。灾难都没人管，怎么会管台湾的人？不可能是，所以这是我想说跟您就做一个提醒。是。我想这是赈灾啊，我们现在台湾老百姓要反省一下，说你的国土规划或者你的这个环保到底是不是要成功做起，然后你整个政府体制你要改。还有一点的话，我们也真的感谢美国，这天佑台湾，美国这次去救灾，在这个政治意义上非常大。我想，就台湾老百姓不要幻想说你要站在等距，你要站在美国跟那个中共的中间，
我想你要靠美国占一点，因为美国的话是还是我讲敌友我们要分，是美国是我们的朋友，是中共绝对是我们的敌对人，所以大家要很清楚。